卓伯源县长重视县民健康，上任以来推动各种医疗措施，平衡城乡医疗差距，更获得县内各医院诊所的大力配合，让彰化晋级为全国健康幸福城市。彰化县内两大医疗体系，彰化基督教医院蓝大卫医师与夫人感人的切肤之爱故事，以及秀传纪念医院黄明和总裁秉承父亲黄秀传先生悲天悯人视病由亲照顾守护民众健康的理念而设立。彰化县长卓伯源有感于彰基与秀传视病由亲的精神，特别协调这两大医疗体系结盟，借由双方的合作，达到医疗团体回馈县民的理想，一起为民众健康把关。配合县府施政，彰化地区其他医疗院所同样付出无私的爱心，配合建构健康服务网路，包括整合性紧急医疗网，配合万人健检巡回医疗资源缺乏村里服务，以及社区防疫到村里庙口为老人接种流感疫苗等等。彰化医界的仁人之心令人感动，施政亦如是。卓伯源县长常说，人在公门好修行，施政不仅要解决人民的不足，更要创造富足幸福，就是爱。以彰化医界无私的爱作为自我勉励，并借以充当人民的脚前灯路上光。公益频道张华允综合报道。